播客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苏子晨，我今天要教大家如何整理刘海的小秘诀。我现在刘海有点奇怪，是因为我已经有先用水先稍微打湿，因为我的刘海呢这边跟这边都各有一个发旋，所以我的发流会超级乱，就是刚起床还没整理头发的时候它会这样，然后会这样，会超级无敌乱翘，然后干吹的话是没办法把它矫正那个发流，所以一定要用足够的水把刘海先用湿之后呢，喷水的目的是为了要矫正你的发流，我需要它很滑顺的覆盖住我，很像阿哥的额头，所以我就会由上往下吹，先用手矫正发流，代替那个梳子先吹，我先把它吹干。大致吹干的时候会变成这样，这样的话其实就已经算整齐了。但如果你想要它更有弧度，可以维持更久的话，就要用这种圆梳，然后这样子刘海就完成啦，而且非常的快速，不到5分钟就可以出门了。希望这个小技巧对你们有帮助哦，拜拜。